男人是安怎？各行业。小姐、查某、水姑娘啊，爱嫁温柔等人疼，三从四德已经无时行，身为女人是安怎？上好命。讲恁上好命，等候出世，咱来相对换。查某查某上好吃命，就知影。新妇何玉香，家境上充自信，不必过谦，赶紧请亲。嗯。小姐，小姐，贵公主真是啦，伊真是啦，你进来。哎呦，下地下地。哇，小姐，劳烦你费事了。这，小姐，我即马吼，马上就来抓上我姜母茶吼，啊，给贵公主啉，安尼咱解消寒气哦，快来去哈。你。你突然间昏去，害人惊者，差一点仔就失魂落魄。哎呦，小姐，我嘛真正险险嘛，就去予水淹死啊！你敢知影？我想你，想得好苦啊！将错就错，错就是。小姐，请你放心啊，虽有分要比改低，绝不辜负女无味，定爱真诚甲真意，找无虚言将阮气。我真正是真心真意的啊，小姐，你如果若不相信我的话，我会用个酒盏予你听啊！奉天、水神、勇敢啊！今生你做英雄，小姐，你是要叫我对倒位离开啊？是啊，小姐，这是船仔底呢，啊，四面拢是水，你是要叫贵公主怎样离开啊？这，小姐，我敢讲，你要叫我对这船通阁跳来水底哦？哦，你甲看卖下，这水面是这尼啊空阔，啊，这四周围你看，安尼连个一只船仔都无啊！小姐，你真正忍心要叫我跳落去？哦，
我跳，我跳。哎，你别乱跳，不要跳的。但我不是这个意思啦。哼，你不是这个意思，啊，无你是什么意思啊？莫非啊，你是要叫贵公主去尊听，啊，去见老爷哦？不用的，啊，你搁较不用的。假使若是让阿爹知影，贵公主伫我的房间内，我平常有啥物面头出去见人？就是跳落风雨，嘛洗袂清啊！这，哎呦，莫讲洗袂清，洗袂清啦！迄到时阵吼，老爷一定是将咱两个哇哇拍死的啦！啊，他安尼是要安怎才好啊？要安怎哈？我嘛唔知影。是阮阿娘。真有灵啊！我拄过一件代志，头一摆拢无经验，即摆是要安怎才好啊？我心里想，心里想，你变变变到，你无啦，你的面怎个？阿娘，我都，你都安怎啦？我都。这什么呀？哎呦，那个烧烫烫。这哦，啊，这都姜母茶啊。姜母茶？在创啥？啊，这都。对啦对啦，夫人啊，我跟你讲哦，小姐讲哦，伊这几天哦，去海风仙家呢，拍卡枪，拍卡枪啦。啊，所以哦，我拄才特别吼，去走卡，现在姜母茶要有法官，要有法官的啦。是安尼哦。嘿。哎，伊这个囡仔吼，就是身体歹啦，无怪哦，这两天啊拢袂食，要爱穿较少咧，阿娘是足担心的。阿娘，你唔免担心啦。我真好，我真好啊！你免阁讲啊，你是不是有心事？阿娘老实甲你讲哦，你阿爹是绝对袂允准你甲小王爷过亲来哦，你爱死心爱看破啦。可是，人个小王爷是独婚，才离开京城的，伊一定会解除婚约。莫妄想啊啦，皇上赐婚，要解除婚约是人如登天。而且你若真是一个注重风评名声的人，伊无可能让你去抢夺别人的未婚夫啊！找拢无啦，我看哦，
无希望啊啦！我讨厌，我讨厌蔡某，那这种，那就可以一脸满意表情的，我讨厌。哎呦，大娘啊，这条水路吼是由济南经过，东平湖、南洋湖、北斗山湖，然后走通入去大运河，啊，怎么一直直开？通经过江都啦、镇江、也南京，哟，迄一望无际。这个水一输啊，几落千里呢？做做讲有尸体嘛，水嘛冲冲去倒去啊，是要哪找？是要我哪找？我话恁两个吼，唔卖阁伤心啊啦，也唔免找啦，赶紧准备通我来阴魂，要化落这个双尸体啊！恁暂时带点砖仔来这个小客栈，应该有啥物我爱甲恁帮忙的吼，你再尽量教我翻译就好啦，吼、哦。祖家母，我来叫你歇坐歇缓。暂时喜春小客栈，就提好包书风干，正好消息房中等，但愿过去。消息好到什么程度？淹水路一日之内，拢无发现迄阵有救到落水的人。哦。而且附近的迄阵也打落两三天，毫无动静。我看火警真正死甲连尸体都找无。哼，代志成功了。朱家龙，你果然伫迄独山路的附近，你心骨实在太狼毒了。有了代志，出去。是。你这个小人，用一关秘密的手段，来害死过去，你实在太可恶！为夫严查，各为其主，我有我的立场啊。害死过去是我必须要做的任务。不忠不义的奸徒，我今仔日非杀你不可！快点！喂，是不是有鬼惊台湾？对，替夫报仇，这是天经地义。桂如，桂琴将来我将你当作是个名车，你还对我无情，我不会再对无义。桂如，你未免太狂了，对有生命是有关爱，我对你一定是有情有义啦。桂如，如果你也是真是要我死，我担心死在你的手，水死无痕，你尽管动手，我绝不抵抗。桂如，思的心迷迷魂的红腮，讲什么报仇是应该啊？我待你真情深似海，伊对你无情。Oh,
终于有报应。我是不是嘞？我不是不忍心待你。上摆你受伤，搁救我，欠你一摆人情。朱建宏，我今仔日放你煞，后摆咱若是搁见面，我就是要出你老头的日子。月琴已经死了，我定着后一摆见面的时阵，就是我甲你洞房花烛的日子呀、啊。小姐，你若不爱睏啦，我睏袂去，我惊你。你惊我？哎呦，小姐，大人已经相处两三天啊，我是正人君子，你是惊我要创啥啦？啊，你拄则明明讲。哦。我讲我无法度人忍耐啊啦，这是啥物意思啊？啊，小姐，你听我讲啊。小姐，小姐，开门啦！是大门。小姐，老张，贵公子老张。老张。大门。这无问题啦，贵公主，那阮夫家吼本来就是要晋江的富户啊，而且哦，阮夫人伊可是出身在京城西林乡府啊。不管你要吃偌济，只要你甲我讲，我就捧偌济来啊。我只要吩咐厨房吼加煮淡薄就是啊嘛。哎呦，多谢大妹子啊！日后啊，我一定会好好报答你啊。哦，你要报答我？那我真唔敢想嘞。只要啊，日后高爷。小姐、啊，你莫将我放袂记的吼，安尼就用的啦。大妹，你是咧后白讲什么？人我哪有后白讲啦？
你家己来想看卖啊！你甲贵公主哦，已经伫房间困两暗啊呢，啊你后摆无嫁伊，敢会用的哦？你。已经在房间困两暗啊呢，啊你后摆无嫁伊，敢会用的哦？你，大妹姐啊，啊，即马咱这个船是已经行到倒位啊？吼、哦，我听家丁咧讲吼，已经过山东的地界啊啦。哦。啊，杨贤弟甲助理，即马一定是真担心我。大妹，嗯。你爱到啥物时阵才有办法将贵公主送离开这个所在？嗯，迄当然嘛是爱等船靠岸，啊，若无吼，就算讲我有通天的本领，我嘛无法度将贵公主送离开家嘛。啊，爱等到啥物时阵、啥物所在，船才有法度靠岸？哎呦，这我哪会知影啦？啊，若要知吼，都爱问老爷啦。足奇怪的，什么代志哦？忽然感觉真奇怪。我听灶脚的查某囡仔讲，最近咱玉香真好食，食真济。惠公主啊，你做你尽量吃吼，啊，若吃无够，你去甲我讲，我吩咐厨房吼，我搁摕来。嗯，多谢老妹子。哎呀，太好毒，太好毒！敢讲咱查某囡仔最近一天食一兜米食，这是天大的笑话。所以我才感觉奇怪啊！这其中必有缘故，即马拄啊重头戏，咱来玉香房间甲看卖。阿娇，别忙。你和我的心内有一点啊悲哀，是不是对我的爱已经失去信赖？Thank you.